消息带您来关心，清大社研所的学生魏阳，因为被警方认定是带头占领行政院的主谋，遭到了检方以妨碍公务等六项罪名，有串供之余向法院来申请羁押。结果这羁押庭裁定了无保释回。魏阳的母亲跟妹妹在庭外得知了结果，相拥而泣。无保请回，这样的结果对魏阳和支持他的伙伴来说真的很开心。而魏阳的妈妈和妹妹在羁押庭外等了那么久，也总算等到了好消息。只是这过程真的很难熬，魏阳还因此哭了两次。抓进去到现在，其实我因为我只有哭过两次，就是对啊，这就一次就是我接到同学的电话，对，然后那个时候就真的情绪很激动。因为被警方认定是带头占领行政院的首谋，清大社研所学生魏阳遭到检方以妨碍公务、侵入住宅等六项罪名，有串供之余向法院申请羁押。不过法院最后裁定无保请回。我只是一个搭着客运，然后到台北的时候发现行政院被攻占，然后走进去的一个人。那他们没有任何的证据，检方竟然就单凭了这一张照片，认为我是公然纠众，是检方的起诉是非常有政治性的。检方。不要再用滥诉的手段去对付我们的同学。会被提出抗告，台北地检署相约主任检察官黄蒙信表示，收到裁定书之后再决定。而魏阳经过这一次事件，他说会先回新竹来休养，之后再决定下一步。